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今天節目一開始，我們會特別來關心到是史詩怒火，難道真的白打了嗎？這一場美伊戰事，伊朗打臉哦，川普聚焦濃縮鈾。另外一方面，美軍犧牲替以色列扛下子彈，德黑蘭這邊的方面則是說兄弟會打不倒。今天就這些議題會一起來做關心。好，首先歡迎我們的專家到場，國際情勢專家賴岳謙老師。主持人好，觀眾朋友大家好。前國安會副秘書長楊永明老師，思敏好，各位朋友好。前海軍艦長呂禮士艦長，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好，觀眾朋友，今天一周的開始，請幫我們在影片記得按下讚，並且在留言區寫下熱推2個字。如果想要跟我互動，可以寫下思敏我在哪一個城市收看，也歡迎看到熱推薦的話，幫我們按下熱推的按鈕，來持續幫我們提升在國際的能見度。今天節目特別來關心到是，原本以為美伊談判已經有一個不錯的結果了嗎？因為盧比歐都出來說了，他說荷姆茲海峽的問題在數小時之後就會可以聽到一個好消息了。川普這邊也放話啊，他說呢，伊朗原則上是已經同意了，會處理好他們的高濃縮鈾的庫存，甚至還獅子大開口要伊朗交出全部達到2000公斤的濃縮鈾，而不是只有450公斤這一種武器級的濃縮鈾而已。消息一出啊，伊朗是直接打臉了，不管是盧比歐或是川普的最新談話，官媒這邊駁斥說要交出高濃縮鈾的話，這個是完全是不實的假新聞，還挑明了現在呢跟美國只願意談的是要雙方停止敵對的行動，解除海上的封鎖，還要美國釋放凍結伊朗的資產。那麼有關於美軍最在意的核計劃跟濃縮鈾的問題，他說至少也要等到30或者是60天之後才有可能來做談判。原因很簡單，或許伊朗在過去的這個烏克蘭的問題上面已經學到了經驗，因為烏克蘭當年交出了核武之後，現在換來的是俄烏戰爭。我們看到了包括了北韓死守核底牌，但是現在看起來美國是完全不敢去動北韓的。那麼伊朗的總統裴佐斯基安雖然說伊朗無意追求核武，但是大家現在看起來或許就是為了要做對於伊朗的自保嗎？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我們就請賴老師先幫我們分析，是不是等於說，核武交出去就是把國家安全交到了美國手上？伊朗總統說他無意追求核武，這個會是緩兵之計嗎？賴老師怎麼看？我相信伊朗是沒有意思要追求核武的啊，我的判斷。因為如果伊朗真的要製造核武，它沒有必要提煉到60%或者80%就停止了。它事實上可以加速再提煉，而且盡可能的保密，然後盡快的能夠把一部分提煉到95%能夠做出核彈。因為俄羅斯已經提供給他相關的這些導彈的技術跟能力，所以使伊朗在這一次的戰爭中，我們看到了它事實上已經驗證了。它可以打2500公里甚至更高一點的這個中程的導彈。換言之，也就是說，它的載具就是載體就是導彈本身，它已經可以打到以色列本土，所以它只需要是核彈頭。如果伊朗在當初是真的有下定死的一個決心就鐵的決心要做核彈的話，核武其實伊朗應該是可以做出來的。但是很明顯的就是說，哈美內伊也就是老哈美內伊。被第一時間被美國以色列，特別是被美國以色列所殺死的這位伊朗的領導人，很明顯的他並沒有要發展出核武，他只是希望透過這個核濃縮鈾作為一個談判的一個籌碼。是因為道理很明白，就是伊朗在奧巴馬總統時代完全遵守核協議，完全遵守，這是有國際背書的，包括聯合國的原能委員會。他們背書說伊朗是完全遵守，那是川普上來的時候撕毀了這個核協議，那是川普，所以違約的是美國。那違約的美國，那本來伊朗還寄望歐洲國家能夠主持公道，因為當時中國跟俄羅斯是主持公道的，但是還需要聯合國的另外的2個常任理事國，法國跟英國，還有當初參與這個核協議的德國，他們共同來主持公道。那所謂的主持公道，就是說他們拒絕執行美國對伊朗所施加的制裁，結果不是，結果事與願違，只有中國跟俄國，但是俄國力有未逮，
所以真正能幫伊朗忙的就中國大陸，而中國大陸頂住全世界的壓力，那麼繼續支持伊朗啊，認為伊朗是沒有違反核協議的。好，可是其他的所有的美國的盟國，包括韓國在內，都背叛了伊朗。韓國也凍結了伊朗的這個境外的這些財產，10幾個、20個億美元。所以為什麼伊朗都一直在炸韓國的郵輪？就是因為韓國本身背信忘義，這是第一個。第二個呢，那也就是對於歐洲的其他的國家來說的話，由於他們背信忘義，所以對伊朗他就沒有必要再遵守核協議了，他就開始提煉濃縮鈾。可是我們在強調，如果他真的要做核彈，他早就可以做出來。可是他為什麼一直沒有？那是因為老哈美內伊他是把它作為一個籌碼而已。好，那因此我覺得伊朗的總統所說的話是可靠的、可信的。伊朗沒有要發展核武器，可他要用這個來做籌碼，不排除被迫發展出核武器。那因此拿這個東西來跟美國做談判。目前我覺得卡住的原因是在哪裡？卡住的原因是在於彼此之間的不信任了。伊朗不再信任美國，對。那伊朗現在願意把濃縮鈾如果要交出來，要交給哪一個國家，他可以在第一時間交還給伊朗？我覺得伊朗在乎的是這個。但是既然願意30天到60天再來談，那就是代表這個部分是可談的，可談的就有機會嘛。好，所以我們看到這個美伊之間的不信任哦。那麼伊朗首先呢，把這個高濃縮鈾目前還是握在手上，當做他們一個很重要的籌碼。真的要談的話，也是60天之後才談。所以現在呢，在美國的內部開始鬧起了不同的聲音哦。有人覺得說，搞了半天，你這個美國打伊朗打了半天，自己的武器都消耗盡了，結果得到的結果是什麼呢？民主黨的參議員是這樣說，根本就是讓伊朗回到了戰前的一個狀態啊，打了半天完全沒有什麼結果，連前國務卿龐貝奧都開炮了，說這跟歐巴馬時代相比，根本是毫無進度的。有一個說法就是說，史詩級怒火根本就是白打了。包括現在美國呢，它的飛彈耗盡了，中東基地挨打，油價震盪，還有荷姆茲海峽還被封鎖，那到底是不是一切都回到了原點呢？聽到了這些話之後，川普非常的生氣，他在網絡上面直接開炮說，這不會是歐巴馬那一份爛協議。那白宮通訊的主任也嗆龐貝奧說，你一無所知，要他閉嘴。好，最敏感的是有一個人事的一個調動，就是美國國家情報總監，這位是加巴德。現在呢，最新傳出他要辭職，表面上說是家庭的原因，但是外界透露說他在伊朗開戰的理由上面不願意配合川普，才會有此結果嗎？楊老師就這兩個議題怎麼看？現在不會是回到戰前狀態，美國也沒有白打這場戰爭，但美國事實上是輸了，所以他並不是白打，他反而揭露了他自己本身戰爭能力以及軍事戰略，還有整個大戰略決策的弱點，而現在根本就揭穿了他過去一直以為傲的全世界的軍事，以及在中東地區的霸主地位。我覺得這場戰爭沒有白打，是把美國從神壇上面打下來了，而且是自己打下來了。這個戰爭現在不可能回到戰前狀態呀！你現在看看伊朗，戰前狀態，他的領導階層48個人都不在了，他的經濟現在受到蠻大的一個衝擊，所以這個不太可能回到戰前狀態。那第二個是，那荷姆茲海峽也不會這麼簡單的回到2月28號之前完全自由航行狀態。我覺得伊朗某種程度已經跟阿曼在談，以收服務費的方式，但不多，但是某種程度的還是影響整個荷姆茲海峽的航行。那這個對於未來美國軍艦跟美國船舶要經過荷姆茲海峽很大的困難。所以不是回到戰前狀態。你更不要說美國對於伊朗的制裁、封鎖、凍結資產，伊朗怎麼可能會讓美國完全絲毫沒有解除的情況之下就同意任何事情呢？所以這個戰前狀態搞不好是更早之前。所以整個美國也會解除這些制裁。那美國是不是白打呢？我剛剛講了，美國沒有白打，美國把自己從神壇上、從霸權上、從中東的霸主的地位上給打下來。現在你看到海灣地區超過20個大型基地，228個軍事基地，目前的衛星照片顯示被炸
遠超出乎白宮的講法，而且到現在都沒有再修改，再去維修。為什麼？因為荷姆斯海峽被管控的，所以美國的船艦進不去。他不太可能用飛機運這些什麼磚頭啊過去重建吧？對。那這個還是物質上面，那海灣國家還會跟美國在維持這個軍事基地的關係嗎？這個就不可能回到戰前狀態了。然後美國在這個問題上，他自己都沒有辦法，一個海上霸主都沒有辦法去維持海峽的秩序，還要跑到他的競爭對手北京那邊尋求他的支持。北京把俄羅斯的普丁也找來，隔了4天，所以基本上現在變成是叫做中國定義、美國翻譯、俄羅斯支持。新的大國協調秩序就是如此了。你看看這一次伊朗背後都是中國在把每個國家都摸騙了，從伊朗、巴基斯坦、美國、俄羅斯，你更不要說阿聯酋、沙烏地阿拉伯，最近他的王儲啊，阿聯酋的王儲啊。然後呢，接下來埃及，通通都到北京去，就在這1個月內。現在巴基斯坦總理還正在北京。現在巴基斯坦總理在北京在談什麼？中巴經濟走廊，當然在談伊朗了。所以這個時候啊，美國沒有白打這場戰爭，美國把自己的霸權地位給打掉，這是美國的輸意識時刻已經來臨了。也就是大家看穿了他的實際上，那加巴德是什麼呢？加巴德因為他反以色列，他沒有跟周遭川普這些周遭裡面去這麼捧以色列、支持以色列。那講實話，沒有人敢講。伊朗根本老早核武計劃就停頓在那邊，所以在去年6月的時候，12日戰爭之前，加巴德就說伊朗其實已經沒有在推動核武計劃。因此6月13號，美國跟以色列就趕快去打那個12日戰爭。然後你看今年2月28號之前，加巴德也說，伊朗目前的核武計劃沒有任何威脅性。對。後來2月28號趕快就去斬首。加巴德犯了大忌，在美國的政府裡面，尤其是川普政府裡面，沒有挺以色列，沒有聽川普的這個話，那所以他現在被換下來，那這個變成美國內政的一個嚴重的問題。以色列已經用金權整個主導美國的政治了。对，如這個楊老師幫我們看到，確實哦，這個美伊戰爭打到現在近2個月的時間，美國已經不可能回到所謂的戰前的狀態。特別是華盛頓郵報也在這個時候點出來說，你的戰損啊，已經遠遠的超過當初開打計劃之前的這個戰損了。尤其呢，他特別曝光了一個具體的數字，就是這個美國在這場戰爭當中消耗的武器的數量是遠遠高過於以色列的。包括了這些高階的攔截彈，是消耗量非常大的。那報道特別點出了說，美軍啊發射的這個薩德飛彈大概是200枚，幾乎打掉美軍1半的庫存了。那如果是標3跟標6，大概也達到了100枚。反觀我們來看到以色列的部分哦，它的箭式攔截彈不到100枚哦，大衛投石索大概是90枚。再來看到戰損，先前我們報道過美軍被擊落或者是摧毀的這個戰機達到42架，但是以色列有載人的戰機幾乎都是沒有折損的，因為呢這些危險的任務都是由美國來承擔的。所以在這個美軍大失血的之際呢，我們看到川普也正在積極的跟穆斯林國家領袖來通話，希望更多人可以加入這個亞伯拉罕協議，也暗示未來連伊朗哦都有可能來做加入。為什麼川普寧可犧牲承受這種巨大的消耗跟傷亡，也要幫助以色列？那麼伊朗成功的關鍵，呂艦長又怎麼看？其實如果我們來看啊，公視現實主義大師米爾斯海默，他曾經寫過一本書，叫做《以色列游說與美國的外交關係》。他這裡面就特別的講清楚，美國的外交關係其實跟以色列的游說關係兩個部分是相互連接在一起的。這也就是我們直白的說，也就是美國的選舉需要大量的金錢，那這個金錢由猶太人來出，那對不起就要配合猶太人的錫安復國主義。那這也就是我們看到為什麼歷任的美國總統，無論或輕或重的，都是在不斷的支持這個以色列的種種的對於無論是加薩走廊，甚至我們講到說有關於黎巴嫩，那這些
主要的原因就在這裡。那剛剛我們講了這麼多的裝備啊，那當然對於美國來講其實是大傷的。為什麼？如果我們來看 CSIS 它的一個統計的話啊，我們談到幾個，例如說我們講到這一個戰斧巡弋飛彈，或者是標準3型、標準6型，或者是薩德飛彈，我們從這裡面我們都可以看到它的如果要補齊的時間呢，大概最起碼都是從4年起跳，那甚至有的要到5年了。那意思也就是告訴我们說，其實這一次美國用了這麼大的力量，其實沒有辦法拿下這一個伊朗，其實是他們輕忽了伊朗。為什麼？因為他們認為這個他們的對於美軍來講，美軍的這一個所謂的這一種戰爭形態啊，也就是我們講的馬賽克的這種戰爭形態，應該可以主導戰場，也就是我們任何的一個載具，它不但呢可以擔任了這個紅色的攻擊的這橘紅色的攻擊，它同時呢也可以擔任這個黃色的決策以及綠色的徵收的部分。他們一直這麼覺得，可是他們忘了一件事情，也就是呢在這一個伊朗啊，它其實真正的是這一個我們講到這一個胡塞組織背後真正的支持者。然後伊朗其實大量的沿用了從2023年10月開始，一直到2025年11月結束的這一個美國稱之為叫做繁榮衛士行動，也就是在紅海的這個部分，他們所創造的這一種飽和攻擊形式。那這種飽和攻擊形式包含了這一個我們講到無人機啊，或者是反艦飛彈，還有彈道飛彈。那這一些配合起來，其實那個時候美國的航空母艦打擊群在紅海其實就已經吃了大虧。然後結果他們沒有想到的，也就是這一次伊朗會把這種戰術直接用於波斯灣的國家，它不是只對了美軍的軍事基地而已，它是對於全面的波斯灣國家，也就因此啊，其實沒有辦法有效的那個戰勝，然後變成節節敗退，甚至提前喊停火，美國的真正的原因就在這裡。好，謝謝艦長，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我們要持續就軍事面來觀察這個美軍的飛彈庫快要被在中東地區給掏空。另外一方面，中國大陸的航母艦隊卻是全面的衝刺來做升級。今天也會特別來關心到了是大陸的殲35準備登艦，那麼遼寧艦現在則是殺進了西太平洋地區。但是另外一方面，在印太地區有一個問題，就是日本跟台灣的軍售大卡關。我們接下來要觀察到的是印太是否進入美國來不及，中國已經逼近的新戰爭時代呢？那麼歡迎觀眾朋友在留言區可以跟我們做互動哦。就是說，美國的武器在中東快速的消耗，是否接下來會難以應對來自於中國大陸跟中國在這邊做競爭？如果您認為是難以應對的，可以留言寫1；您認為仍然是可以有效應對中國的，可以在留言區寫2，來跟我們做更多的互動。我們要來趕快看到 CNN 的最新爆料，特別講說呢，在美軍呢在伊朗的這一場戰爭當中，一共是7週的時間而已，但是呢已經大量的消耗了關鍵的飛彈庫存了。它特別示警會出現的是這種短期風險的一個警報。接下來最擔心的事情是，一旦有這種大型的衝突，美軍要面對的就是彈藥不足，難以應對中國大陸的一個危機。這是來自於 CNN 的
最新報道。美國智庫也特別做了一個精確數字的證實，在美伊戰爭這一場7週的戰爭當中，美軍的武器消耗有哪一些呢？我們來看一下細節，包括了在精準打擊飛彈的數量上面消耗大約達到45%，其中愛國者飛彈已經消耗了將近是一半的量，薩德飛彈系統也消耗了大約50%。那麼現在預估呢，所有的彈藥大約最長時間得花5年才有可能去補齊了。前防長蓋茲更是再次的痛批說，美國的武器啊，他說他已經說了好多年，甚至在川普总統前任的总統期間呢，他就已經講說美國的武器太貴，而且生產的速度太慢了。他特別比喻說，這一次呢，一枚400萬美元的愛國者飛彈，竟然是要攔下3.5萬美元的無人機哦。尤其他特別提到了伊朗的見證者无人機，每月量產甚至可以達到200架。那美軍到底要怎麼打呢？另外，我們來看到受到中東的拖累影響哦，對於亞洲地區的軍售現在也確定會延長了。美國的代理海軍部長高雄特別說了，針對於台灣的軍售，140億美元現在確定是暫緩的。那麼會優先補足的是美軍的這個彈藥庫存，才會去考慮到台灣。再來，日本方面也是暫緩的。金融時報最新的報道說，日本採購了400枚的戰斧飛彈，恐怕最長時間得延後2年才有可能來做交付。大家在擔心美國在印太的軍火供應鏈是不是會撐不住了呢？另外，我们要來看到中國大陸在海上這邊，解放軍則是持續的推進。最新消息，遼寧艦航母編隊遠赴西太平洋演訓，大家也在關注說，那有關於殲35呢，是否可能在上面包括了華耀型航母能夠順利的起降呢？另外，可以在中國的現役3艘的航母上靈活的做部署嗎？大家也都在持續的做關心。那麼根據監控，包括了解放軍的054B 也護航了091型的補給艦，出現在包括了這個穿越沖繩與宮古島間的海域，在第一島鏈持續的對日本各國施壓。所以節目一開始，我們特別來看到的是 CSIS 特別警告了7週的時間而已，美國在中東的彈藥就快要消耗盡了。那麼要彈藥回補需要5年的時間，再加上前防長批美國的武器又貴又慢，美國接下來有能力應對中國嗎？賴老師怎麼看？我們要問一個問題，就是要在哪裡應對中國？我覺得美國要先回答這個問題啊，也就是說，如果美國是要去侵略中國大陸，要在中國大陸的周邊來進行戰爭，不管在東海或者南海，要跟中國大陸的本土的軍力啊，解放軍來進行戰爭，其實我們根本不用專業知識，用常識就可以推理得出來，美國毫無勝算，沒有贏的任何可能性。這個最主要的就是您看看，連伊朗這樣的一個國家，伊朗跟中國是沒辦法相比的。啊，不管在國防工業的研發、自我研發、製造能力，那不是一個量級，也不是一個世代差啊，它是原始的跟現代的之間的差別，是那差別太大了。所以美國如果說我今天要把軍力投到這個亞洲這個地方來跟中國大陸交戰，不管使用韓國的軍事基地，或是日本的啊，甚至台灣的，或者是菲律賓的。美國都沒有任何勝算，美國自己很早就都知道了，陸面基地的沒有勝算。為什麼？因為全部都是在中國大陸的導彈的涵蓋的範圍內，所以沒有倖存的機會。那另外我們就講說，在海上的交戰，你航母戰鬥群推不進來，因為美國自己也算過啊，中國的區域拒止的能力使美國在海上之間它的航母的這種海上基地、海上空軍基地的投資根本靠近不了2500公里，更不用講說1500公里。那你想，不到1500公里，連1500都靠不進去的時候，它的艦載機毫無作用，是因為艦載機的作戰半徑沒有辦法超過1000公里，一般在650公里左右，所以它也推不進去。那些航母沒用，冒險推進來沒有生存的空間。好，所以我覺得，如果說今天講中美之間交戰是在這個區域交戰的話，美國海軍陸戰隊司令在上個禮拜，他在國會聽證的時候，他自己都已經說了，沒有第一島鏈，沒有第二島鏈了。
他沒有講這兩句話，但他的言下之意是1、2島鏈不存在。現在美國是退防到本土了，因為他是這麼說的。他說中國大陸解放軍是完全有能力打擊跟摧毀他的本土的軍事基地，那指的就是在關島、在夏威夷跟在阿拉斯加。那這個就是他們所謂的第3島鏈，也就是說他自己的戰略，他說我們已經把我們自己的這個基地變成我們的前沿基地了。是過去的前沿基地是再往前延伸到韓國、日本、菲律賓這邊來，但是現在已經是在本土做防衛中國大陸的前沿基地。好，所以從這樣的一個戰場的角度來看，如果戰場是在於西太平洋的話，美國是打不贏這場戰爭，這是常識。第二個，美國的國防工業的體系能力比中國大陸弱太多了。最重要的地方是在於美國沒有最重要的關鍵稀土，所以它沒有辦法快速量產，而且沒有辦法完全自動化來量產那些導彈，而中國大陸可以。那你想，美國怎麼跟中國大陸較量？美國怎麼跟中國大陸打？當然，反之，中国大陸如果要到美國的本土來打仗的話，那中国大陸它本身的導彈的彈藥的西行量，它的補給線也不構成中國大陸可以打敗美國啊。那也就是說，這兩大國是彼此之間都沒有辦法在對方的國家來打仗了。所以拜託，還講說美國協防台灣的，拜託，不要再騙了，騙夠了。好，那一方面我們是看到這個美國跟中國大陸在不同的區域上面的競爭，另一方面我們也就這個細節來做一個比較精細的分析哦，包括了殲35，現在中國大陸傳出來說，馬上上遼寧號、遼寧艦，那到底戰力如何？再來看到中国大陸在西太平洋這邊的部署，剛剛講到了，除了殲35之外，還有054B 跟901型的大型補給艦，那呂艦長怎麼看？我們來看到前一段時間，大概就是在4天之前，中國大陸特別宣布了有關於遼寧艦的最新動態。那它的動態也就是要進入到西太平洋。那它到西太平洋做什麼科目呢？我們可以從這個央視相關的那個微博上面可以看得很清楚啊，他要做的也就是戰術飛行、實彈射擊、支援掩護以及支援救援的這些，其實海軍一般操演的科目。那其實這個部分呢，也就是我們每一年看到，也大約就是從5月開始，解放軍就開始進行這一些航空母艦打擊群的這一個動作。可是這一次大家會特別重視一個重點呢，也就是殲35的部分，而且這殲35這紅字啊，還不是我標的，這個是我們看到這個央視它標的，它要大家特別重視殲35的部分。那殲35那到這一個遼寧艦上面，其實是非常特別的。那但是呢，不意外。為什麼我們這樣講？因為大家一開始都認為殲35原來就是設計給福建艦電磁彈射使用的。可是呢，這一次我們透過這個央視的報道，他告訴我們，其實這一次要驗證的是滑彈一體，也就是我們講到滑躍起飛以及彈射起飛都可以在這一個殲35上面達成。那如果說呢，我為什麼說不意外呢？如果我們大家仔細的追蹤這一個 Google 的這一個地圖，我們就會看到，在遼寧的新城的一個基地，我們就會看到2023年的3月6號，其實我們就已經在這一個航空母艦滑跳甲板以及降落甲板這附近，我們已經看到這2個黃框，它標明的也就是這些戰機的翅膀是可以折疊的，可是它並沒有我們一般所看到的這一個潛翼的設計，也就是它是殲35而不是殲15。那另外呢，如果我們更進一步的話，我們就會看到在這個遼寧艦它在服役的時候，也就是在2024年，這是它完成了中期的這一個入屋型的場級維修之後，那我們就會看到，其實它的甲板後方這一架戰機，那當然從這個角度大家看不清楚，可是從這一個角度大家就會看得非常清楚，也就是它就是殲35。所以殲35的設計一開始就是要
滑彈一體的，它而不是說它只是給電磁彈射使用。那至於說我們講到說這個901這個綜合補給艦，也就是呼倫湖號跟這一個054B 洛河號，那他們為什麼先一步穿越宫古海峽進入東部海域？因為現在解放軍在演練的，也就是它雖然是一個那個我們講到這一個遼寧艦打擊群，但是呢，它會有其他的編隊從其他的我們例如說看到宮古海峽這一個部分來，或者是台灣東部的這個水道直接匯合，而不會成為一個大編隊的時候一起出發，然後也就是讓無論是日本或者是台灣難以掌握那個解放軍真正的目的是在做什麼。好，那我們一方面也看到在西太平洋這邊的一個對峙哦，那我們也看到說，那美國呢？美國我們剛剛特別提到了嘛，它在中東的彈藥已經消耗盡了幾乎見底，現在是連台日的軍售都卡關了，還有能力來應對中國嗎？那楊老師又怎麼看？是啊，我們剛才詩敏也提到，美國在这一次對伊朗的戰爭當中啊，3款最重要的飛彈，也就是標準3或標準6型，以及愛國者飛彈，還有薩德飛彈。其實都消耗大概至少1/3，有的甚至消耗到1半的庫存。愛國者飛彈消耗了1/3，打了1000枚，好，它總共就是3100枚。对。然後呢，薩德飛彈呢，那更是打了200枚，大概消耗掉1半。那同時標準3、標準6也是同樣的這個情況。那因此，他現在要趕快提升它的庫存，就延遲了他對歐洲國家、對日本的戰斧飛彈，就是說本來都已經是要延遲了，現在更明確講要再多延遲2年啊。然後呢，對台灣的軍售，當然也所謂的依據海軍代理部長高雄的說法，我查了一下，他真的叫高雄，但是越南裔的，那就越南裔，對，他叫高雄。那倒不是因為他叫高雄，所以他要他講對台軍售了哈。那但是因為他是川普的圈內人，在國防部裡面，所以即使他是海軍代理部長，其實跟軍售是無關的。但是也讓他剛好那一天，就因為他要出席美國參議院的聽證會，就透過這個方式，把它講出來，就是整個這個1400億延後。那至於延後多久也不知道。好，所以這是就是說，他的對伊朗戰爭造成的彈藥的拖延。那現在美國還能不能夠再去打2場戰爭？通常美國大戰略都是這樣，它能夠同時面對2場區域戰爭，但美國實際上沒有真的打過2場大型的區域戰爭。但是它的火力、它的彈藥、它的部署是可以做得到。那可是呢，你打2場戰爭是一個戰略上的錯誤。現在啊，我覺得他再去打1場區域的戰爭，可能都做不到了，因為他的彈藥庫已經這個就是剩下1半，甚至更少。那同時呢，他在這個區域的影響力、盟國的配合能力都在減弱。因為當你不夠強的時候，我為什麼要來幫助你？好，那所以這些都是一個問題。那至於說是否能夠嚇阻中國，剛才賴教授幾個就講得很重點啊。我就用一個最簡單的數字來顯現了。現在叫做5500加1000對抗5000。俄羅斯有5500枚核子彈頭啊，中國大陸大概有600到1000呢，然後美國有5000呢。所以為什麼中俄之間在4天之後要舉行川普習會之後要舉行普習會？在一個大國的權力重組過程當中，各位一定要了解這個核武嚇阻的核心關鍵重要性。中國大陸雖然有600到1000，而且它的這個長程投射能力也很強，但是呢，你總是再加上更多的這個數量，對於美國更具有威懾能力。那美國當然也看懂，美國也了解。那第二個在講區域拒止，這個剛才賴教授講得清楚啊。那你講中程彈道飛彈，東風21、東風26，這都是2000到4000的。然後呢，還有超高音速彈道飛彈，東風17。好，那這些都是美國沒有辦法發展出來。你一旦進入到這個區域，你不要說第1島鏈、第2島鏈，再遠一點，這都面臨到嚇阻。是。那第3個呢？美國要怎麼去再跟中國打仗？
貿易跟製造跟就是各個層面都會受到影響。所以我是覺得你現在在談，就是美國跟中國，它還是具有那種俯視的地位嗎 ？No， 老早根本雙方已經相互平視了。川普最了解，因為他是個大交易家，他知己知彼，所以他為什麼這次到北京去像個小學生一樣聽話了？好，謝謝楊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今天我們要持續來關心到的是中美的這一場太空賽哦。這個神舟23號進駐到天宮了，中國大陸的航太將會領先全球嗎？尤其在川普此刻也說了，他下了他的雄心，2028年要重新登陸在月球。那麼我們今天來關心這一場中美之間的登月競賽。好，新一輪的太空競賽是不是要全面開打呢？這一次我們會上升到比較，不管是低軌、月球，甚至到整個資源的主導權或許都會重新改變，因為呢，最新消息來看到是大陸的神舟23號在25號凌晨的時候完成了自主快速的交會對接了，3名的太空人呢，他們是順利的進入到了天宮的太空站，與神舟21號會合，並且留下了這個全家福的合影照，完成了中國史上第8次的太空會師哦，那麼也是太空史上的第8次。那麼這當中呢，3個人當中有1個人會留在這個天空的太空站當中，停留的時間長達1年，創下最長的一個時間。目前我們來關心到在上頭的這個天空太空站哦，中國大陸的天空太空站是2座地球軌道中僅有的1座，因為呢，由美國 NASA 計劃的這個國際太空站規劃2031年的時候就會讓它的國際太空站給退役了。一旦退役的話，未來就只會剩下大陸的天宮。那麼中國大陸現在還計劃要繼續的擴大，比現在的規模還要再增加1倍。那麼中國近年積極發展的太空計劃有沒有可能超越美國？楊老師怎麼看？應該說，現在在部分的前沿領域我覺得中國大陸正在快速的逼近，甚至形成區域局部的優勢。不過美國因為長期在太空領域，它的這個作為累積的一些效應比如說它的獵鷹9號的成熟系統在重複可使用的火箭，這個在效益上其實是有它的累積。那第二個大家都知道，它那個 SpaceX 在所謂的航太商業活動上面，其實這個是它走在前面的。那然後很多就是有一些國際的一些企業家都做的這個，然後到太空去，雖然只有幾十分鐘而已。而它那個深空探測的經驗，最近我們看到就是阿爾米斯號2號這個繞月球一圈，它也做到。可是中國大陸呢，我想這個就不用多說了，它的穩定性、它的執行力，你看這一次的神舟23號，這是第40次，就是整個載人火箭的這個升空，那特別跟太空這個站有關的，這應該是第7次，而這一次又有一位還不知道哪一位，我覺得蠻有趣味的一個比賽吧，那會在多6個月，會長達1年的這個時間，那這都是過去所看不到的，而這一次看到有一位香港的女性的就是警司她也同時的這個前往，所以你超到這個彎道超車的部分呢，其實有很多的這個領域，尤其在搭配的中國大陸在5G、在電動車、在很多製造業的配合之下，我覺得接下來它會快速的進行。那我覺得接下來2大關鍵，第一個就是太空站，我們這邊講了，本來那個國際太空站就美國跟 NASA 的這個計劃，應該在今年就要退伍了。但它又延了5年，對，所以到了2031年，然後呢，大陸這個呢，接下來這5年只會不斷的加速，未來太空站只有1個，美國不可能短期內會有，美國將來太空人都要學中文才能上太空站了，美國大概不能去，因為美國有個沃爾夫的那個條款，因為那個是在早期的時候，美國參議院通過不准中國參與到，那是2011年，到 NASA 的國際太空站，那中國就說我們就搞自己的。現在超越你，
而只剩下它。第二個最大的關鍵，誰未來能夠在月球設立一個永久性的這個就是基地？這現在是一個最大的關鍵。目前中國大陸在大概2030年要開始登陸月球啊，就是這個人登陸月球。那2030年之後呢，真正的永久性的月球基地，誰會能夠搶先，能夠真正做得好？我想這個都是未來相當長一段時間，但我們也很快會看到一個差別。對，沒錯。所以中美雙方接下來的競爭就是說，在雙方都希望在月球這邊建立基地。那其實雙方目前呢都有提出一些比較具體的一些時間上面的規劃。我們來稍微看一下細節。首先是美國這邊定下來的，2028年前完成登月，並且在這邊建立基地，還要建這個核電設施哦，核電廠。打造月球的經濟圈，這是美國在2028年前的計劃。中國大陸呢，它的這個計劃叫做嫦娥工程，則是實現2030年就要能夠載人登月。這是來自於美國的最新計劃。另外，我們也來看到川普近期也不斷在社群平台釋放出太空軍的 AI 的圖像哦。我們也可以請導播把圖像往上攀，那麼強化的就是太空的戰略想象，同時呢，繼續的推進它的剛剛我們特別提到的阿提米茲計劃。專家也示警了，這一回在美中的太空地緣政治的競賽當中，英國衛報說，中國恐怕在長期來說是取得一定更高的一個優勢的。那賴老師怎麼看？目前的推斷是認為最終是中國贏了這場競賽，而不是美國啊。雖然美國是先登月，但是他們用的一個比喻，我覺得這個比喻是蠻形象的啊。他是說這是像我們的寓言裡面的龜兔賽跑，兔子跑得很快，但是問題就在於它跑跑停停，跑跑停停，而烏龜跑得比它慢，但是烏龜卻一以貫之，持之以恆，最終先走到終點的會是烏龜，而不是兔子。那這個態度啊，這個比喻，他們也把它用在中國大陸跟美國的比賽裡面。他們認為美國跑得很快啊，他最早這個登月的但是問題就在於怎麼登完月以後就停下來了就有一次挫敗以後就停下來了，那就不再去了。那去了以後，就從此以後就沒有看到他再有這種雄心勃勃的計劃了，所以他沒有辦法一以貫之。本來登月計劃是定在2023年，不是2028。後來說做不到，然後又往後延到2025，然後延到2026，現在又延到2028年了。那2028年能不能做得到？馬斯克是懷疑的。為什麼？馬斯克就是說，中國大陸的月球服都設計出來了。他說：“你 NASA 你的月球服在哪裡？因為月球服很重要啊，因為他要登月以后，他要着是月球服上去的。所以他們就對於美國的這個做法，他是有質疑的。他認為說，你又在信口開河說大話你要不你要像中國大陸一樣按部就班。然後為什麼大陸會被大家認為說最終一定是他贏家？是因為第一個，他們認為大陸的戰略計劃一旦定以後是走20年、30年，甚至到50年。那也就是說，一旦戰略計劃論證完成要做，他們就以一個政策就要一直走下去。可他們認為美國不是，美國是一朝天子一朝臣。對。那麼這個政黨上來，他用這個；下一個政黨上來，他可能推翻了他某一些東西，也可能保留他是其他的，但是也可能推翻。好，現在他們覺得美國自相矛盾的地方在於，他砍了 NASA 的預算，那怎麼又要 NASA 那個再提早登月？那他們就認為不合理。第三個就是 NASA 這一次的環月尤其是這個月背面的環月成功，這個是可喜可賀。可是問題就是 NASA 上一次的這個着月器卻是半成功半失敗。為什麼說半成功半失敗呢？是本來那個着月器是要能走路的就像中國的這個玉兔一樣是要能走路的。結果呢，它開叉了，也就是說，它落地的時候呢，它本身沒有像日本那麼慘了但是它開叉了，它一只腳在上，一只腳在下。結果它要太陽能板一展開以後卡住了，它沒有辦法運作了。那這個都是代表說它本身在月球的選地這個部分，還有它精準的降落都有問題。
因此，在這一些的數據顯示出來的時候，那我們看到這些這個太空專家，包括衛報等，他們這些的找了一堆專家來問的時候，他們的推論是認為說，美國雄心勃勃，希望趕在中國之前，但是美國的做法是要趕在中國之前，可是中國並不跟美國爭，中國是自己按部就班，可是按照他們看到中國過去的慣例，是只有提前達成，而沒有延後完成的。但是美國是它的慣例是延後而沒有提前的。好，所以我们看到多家的外國媒体都認為說，在這個月球計劃當中，中國大陸勢必會比美國更早到達他們所設定的目標。那看在眼裡的川普接下來怎麼做呢？他說呢，提出要成立太空軍哦，難道接下來的戰場會延伸到太空嗎？呂艦長怎麼看？現在美國的太空軍的確就是在川普1.0，也就是川普在上一個任期的時候所成立的啊。那但是我們想一想啊。這一個回顧，在1944年的時候，那個時候我們可以看到這一個艾森豪將軍，他到達這一個諾曼底這個沙灘的時候啊，那他看看沙灘，他說，如果不是那個時候的盟軍有強大的制空權的話，實際上是沒有辦法完成這樣大規模登陸的。同樣，現在也是。那當然，現在已經不是制空了，而是制太空。那我們常常講到說多域、多領域，那其實裡面就是我們講到陸海空，接下來就是太空了。那太空之外，還有網絡以及電磁頻譜，那這幾個領域啊。那如果說我們來看這個澳洲戰略政策研究所前幾天發布的這一篇論文，他講說每個國家都應該視太空為作戰領域。為什麼？因為只有你擁有了這一個新高地之後，你才能夠擁有更好的這個作戰能力啊。那這個也就是他在這裡特別講到說，有關於2018年的時候，美國就已經成立有關於太空軍的部分了。那至於說，解放軍他是怎麼樣利用這一個太空呢？他在這個同步軌道以上呢，我們不清楚。但是我們在論文上面，我們已經看到低軌衛星的部分呢，我們可以看到它竟然可以作為反艦作戰，它竟然在用低軌的衛星做。它怎麼做呢？也就是我干擾你的神盾雷達。大家覺得看到這一些啊，你都會覺得好像在看這一些神話一樣。我們看中國大陸的論文都是如此，可是呢，之後就會看到它逐漸落實。例如說，我們看這篇論文，它的時間是2023年的12月。通常我們看論文的時候，大概都已經有3年的一個落差了哦。那它是怎麼樣設計的？也就是當我發射干擾電波，從低軌道的那個太空直接干擾這一個神盾系統的時候，你就沒有辦法正常的運作。而且實際上來講，它不是只有一個很簡單的一個就是仿真而已，它實際上來講還做了非常多的設計，也就是它的這個衛星的高度大概在140公里高，然後它如何有效的干擾，那它都已經做出各項的模擬。我們不確定它是在哪做的，但是它竟然可以做出來。那另外呢，我們還可以看到另外一篇論文，它在講什麼？另外一篇論文講的也就是神龍這一個無人機，它的伴隨衛星也可以提供干擾。那如果說我們看到它的圖說就很簡單了，這個就是伴隨那個神龍無人機的部分，它可以在更高的部分干擾中繼衛星，也可以同時的在低軌道的部分干擾地面的一個終端發送上來的訊號。那這一個部分呢，大家又可能覺得這是神話。這還真不是神話，為什麼？因為我們從美國的媒體上就看到了，中國的空天飛機，也就是神龍號，它其實在軌道上部署了六具的神秘的僚機，而且這神秘僚機不止發射而已，而且它是有發射數據的。意思是什麼？意思也就是現在不斷的做這一些演練，那其實也就是我們講到說，最終也就是為了作戰做準備。那我們看從中國大陸的論文看到，
如此，可是美國呢沒有相關的論文釋出，所以我們不知道美國的真正的實力還有它的準備在哪裡。不過我們從登月的部分，我們就會看到美國其實它因為那個軟囊羞澀啊，實際上來講是有所障礙的。好，謝謝呂艦長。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來關心軍事上面的消息，大陸的戰機正式的進入到歐洲了。今天特別來關心到的是賽鐵要全面擁抱中國大陸的軍武，當中我們會來關心到幾款武器，不管是紅旗、它的飛彈、無人機全到位。但是接下來大家最關心的，其實還是大陸解放軍的殲35會不會成為賽國的下一張重要的武器王牌呢？今天就這些議題會一起來做關心。好，我們趕快來看到的是川普跟普丁前腳才剛結束訪中行程，接下來2位重要領袖也來訪問北京了，分別是巴基斯坦的總理夏巴茲跟賽國的總統武契奇都來到中國，而且可以說是幾乎同時現身在北京。大家在看說，巴鐵跟賽鐵同時來這邊，代表了北京中國大陸的重要性。在地緣政治的重要性就更加深了。特別大家關心到的是，這一次塞爾維亞他們會購買中國大陸的武器嗎？因為呢，其實塞爾維亞這一系列早就已經購買過中國大陸的各式武器裝備了，包括我們來看一下細節，像是這個 FK3中遠程的這種防空系統，還有紅旗17，甚至是作戰無人機。那麼今天我們會特別來關注的這一款是它的超高音速空對地的飛彈，這個是 CN400AKG。現在說呢，賽國有沒有可能去買大陸的殲35這個出口型的殲35，才可以把這一款超音速的飛彈放在殲35上面使用呢？尤其現在賽國面對到的一個問題，就是他先前跟法國買他的陣風的戰機，但是法國一定不會允許說，戰機上面放着中國大陸的飛彈。所以呢，現在看起來說，賽國有沒有可能下一個目標就是購買大陸的殲35，這個成為這一次的焦點話題之一。那麼這一款超音速飛彈，剛剛特別提到 CN400AKG 有可能選哪一款戰機來做裝載呢？包括了除了賽國之外，巴國是否也會來爭取殲35？那呂艦長怎麼看？我們談到啊，這個 CM400 那 AKG 的這一種飛彈啊，它其實我們常常講到啊，這一種彈道飛彈呢，那大家都認為只是公路而已，但是實際上不然。那就像東風61一樣，它還會特別強調海陸共打。所謂的海陸共打，也就是它可以攻擊陸上的目標、固定目標，它同時也可以攻擊海上活動的目標。那如果說我們來看這一個CM400AKG 的這種飛彈的話呢，那它的速度可以達到4.5到5.5倍的這個音速啊。那其實它已經有部分達到高超音速飛彈的一個標準。那它的這一個射程呢，最遠距離可以到達400公里。但是它需要投擲的載具。那截至目前為止，我們剛剛爬出了那麼多的塞爾維亞的裝備，其實並沒有一架飛機可以攜帶。那我們來看這一枚飛彈，就是長成這個樣子啊。但是後來我們可以在後面看到的，這是梟龍戰機，這是巴鐵兄弟的戰機。那我們想一想，這個塞爾維亞可能回去買梟龍17那個梟龍戰機嗎？不可能，他只會往更先進的買。還記得我們前段時間是不是看到了編號0001的殲35呢？對，那也就是他沒有那個央視並沒有告訴大家，要是賣的是巴鐵還是賽鐵啊？那有沒有可能是賽鐵？賣了賽鐵之後，連同我們剛剛講到的 CM400AKG 也一樣可以攜帶？那這個也就是我們看到說，有關於這麼多的裝備啊，那通通都一起裝備之後，就開始有了這一個體系化作戰的這個能力啊。那至於說我們剛剛講到說，法國的這個陣風戰機會不會搭載這個中國大陸的 CM400AKG 的這種飛彈？一定不可能。為什麼？因為他們的這一種
有關於數據交鏈的部分呢，其實法國不會提供給中國，那中國大陸呢也不會提供給法國，所以這個也就是我們看到為什麼印度它的裝備雖然感覺上好像當初比巴基斯坦好，可是當它跟巴基斯坦發生軍事衝突的時候，那就天涯6-0了。好，那同樣的問題也特別請教賴老師怎麼看？另外就是說，剛剛盤點了這個賽國買了一系列大陸的武器，接下来還可能買哪一些？老師又怎麼看？我覺得除了水面的戰艦跟水下的潛艦不可能買以外，其他武器都有可能。這個最主要是因為塞爾維亞是內陸國啊，对，所以他不太可能买这個李斯他曾經在服役過的海軍的水面的戰艦，也不可能買水下戰艦。但是我覺得，戰機是他目前的迫切所需要的。因為過去美國所領導的北約差一點要去找理由去攻打這個塞爾維亞，要去轟炸它。後來中國大陸這個，我想這個新聞登得很大，中國大陸緊急的用運20把防空系統運到了塞爾維亞，幫塞爾維亞建立起這個防導系統了以後美國馬上就停止了那個軍事動作。這代表什麼？代表這套的防空系統是有效的，包括先進的雷達的偵測系統，包括防空系統。但是這樣還不夠，對塞爾維亞來說，預防北約等相關國家對它的攻擊，它還是需要把它的武力再往外。因此，空中的會列為它的優先。但是問題就在於有沒有防止地面部隊的入侵。我覺得這個在未來來說的話，對塞爾維亞，它也必須要去考慮這個部分。所以未來地面部隊的這些火炮，會不會去購買？我覺得也不能夠完全排除。但是以目前它的財政能力來看，還是以空中為主。更重要的地方是在於，這個塞匈這個鐵路已經快要通了。對。那一旦打通以後，它接的是往這個馬其頓南部的方向走，再跟希臘來做連接。那這個更有利於中國大陸的一帶一路，因為一帶一路解決塞爾維亞、匈牙利他們內陸國的一個窘境，其實就是打通地中海的這條鐵路。這條鐵路就有戰略意義。那未來如果說北約的一些國家像美國想對塞爾維亞他們在動手的話，那在這個連接點上，我覺得對塞爾維亞才會有足夠的經濟力量來支撐它對軍事力量的一個建構。也就是說，我覺得塞爾維亞在未來來說的話，空軍是列為優先，地面部隊是列為其次。好，那另外一方面也是因為這一些軍購讓歐洲國家現在很緊張，原因就是剛剛其實老師幫我們特別看到了這個塞匈鐵路很快的就會讓中國大陸可以打空巴爾幹到中歐地區去，成為進入到歐洲的一個重要的一個樞紐。再加上中國在這個塞國投資的金額70億歐元，恐怕也都讓歐洲供應鏈相當的緊張，因為歐洲其實塞國跟歐洲的供應鏈也有很深的一個關係，雖然它不是歐盟的成員。那另外一方面，我們來看到最新是來自於這個彭博社的披露，說武契奇呢這一次的行程預計還會簽署包括了數十項的這種合作協議，這些都跟經濟有關的，包括在 AI、在晶片、在機器人製造智慧等等，導入一整套的中國技術跟產業的解決方案。再來，武契奇他還不斷的強調跟中國關係的很好，還開玩笑說自己的名字叫武契奇像是577，中國人民很容易記住楊老師怎麼看？對啊，他們說什麼叫塞鐵？這就是58事件呢。中國大陸把它叫，那是1999年，在就是南斯拉夫，中國駐南斯拉夫大使館被歐盟、被美國的，就是轟炸。但這個事件的背景當然就是整個90年代南斯拉夫的3個國家尋求獨立，然後呢各自領土征戰。那個時候克林頓有一點想要置身事外好多年，後來就是在國內的壓力之下，他介入，然後呢就後來採取用北約的方式去轟炸，就是轟炸南斯拉夫，就現在的塞爾維亞。而在1999年5月7號當地時間的晚上，就轟炸了中國大陸在那邊的大使館。那為什麼轟炸？美國說是搞錯了，但你會相信美國搞錯嗎？所以這裡面就從這裡延伸出來，中國大陸跟塞爾維亞之間的這種關係他就把它叫塞鐵。因為塞爾維亞當時最主要是因為跟科索沃之間的這個戰爭，那美國要去保科索沃才會發生這個問題。
所以一直以來中塞之間的軍事關係非常的密切。不過剛才有提到，就是那個 CM400，它這個空對地的飛彈，它其實是可以，中國大陸已經發展出一套平板系統，把它掛在那個14架塞爾維亞擁有的米格29的這個飛機上面，因為它沒有辦法整合進去，它就用外掛，用一個平板，你直接控制這個平板。那但是法國不太願意用這種方式來去影響到它的這個系統。那因此，現在我們說可能去買這個歼35的外銷版 AVIC 才有這樣子的一個考慮。那我覺得有可能啊，但是當然比起巴鐵，它的挑戰比較大，因為對於塞爾維亞而言，它其實並沒有像是就中國的戰鬥機系統之前在它使用過，因為這一架就跳到第5代戰機哈，而且它周圍都是北約國家，那因此。就是說，這裡還是有一點地緣政治上的考量。不過，我就說武器機加油這樣子。然後呢，有沒有可能在歐洲之間去擴散？武器的層面，除了白俄羅斯之外，因為其他都是北約國家，那其實這有一個挑戰。可是現在美國給北約國家都延後了，美國現在可能又要撤軍了，所以未來還有很多未知數。但如果以現在這個情勢，北約國家去引進中國大陸的武器系統，那可能中國自己本身也不太願意，那這就是說，那因为北约國家基本上都是美國掌控嘛，那中國也擔心，就是他的武器到那邊的時候，會不會有一些獨特的這個，就是可能中國武器的這些系統而被美方所掌握。那同時你看到就是當中塞兩國的更進一步的合作，這裡才是真正的重點。未來就是現在這個匈塞鐵路已經通車了，那未來更多的整個中國的解決方案，這才是全世界現在最重要、最先進的，從製造、研發到市場、物流的整個。